周深现场进云年二片尾曲，结果一下，开机预告5月16日即在一元港上线。周深新专发行倒计时，今天预约通道已开启，快来预约啦！2024全新个人专辑《反身代词》将于5月19日0:00在正式上线开售，全专共14首歌。5月19日0:00先行解锁6首，含4首全新歌曲，后续歌曲将逐步解锁。9月29日完整全专公开，一同期待吧！近日新歌《少管我》抢先听掉落，就真的是做人好难。你做什么他们都不满意，很难去取悦粉丝宝宝们，对不对？对对对。那你今天有什么话想要对你的粉丝宝宝们？少管我，少管我，少管我。我想我可以抓住风中飘散的花，不介意坠入水星或是泥巴，但现在我手拥抱到的出发，别停下。我想我成为阳光，成为飞鸟盛夏，我成为昆虫沙里一片雪花，我不在乎绽放的都忘掉，嘿，少管我。没想到最意外的是专辑里的一首新歌叫少管我，没错，就是周深喊话粉丝的名言少管我。周深也发文表示很期待粉丝听到新歌，但是也很紧张。粉丝们也是玩梗说，请问还会有你礼貌吗？保你个头，关闭客服大门吗？在网友的评论中更是发现了不少有趣的东西，有人说周深的态度都在歌里了，不敢想象演唱会上万人齐唱嘿少管我的画面有多美。好好唱的天籁之声不行吗？你来跟我们演员抢什么饭碗？那你今天有什么话想要对你的粉丝宝宝们？少管我！三个字来回答。少管我！少管我！看来大家都被这种深到骨子里的态度所感染了。还有一位网友调侃道：“想成为什么？少管我！我只想成为深圳的一条路。”这幽默的解读真是让人忍俊不禁。而关于演唱会上的彩蛋，更是引起了一片讨论。有网友好奇地问道：“彩蛋会是什么？我是大学生，可以现在就知道吗？”哈哈，看来大家对于演唱会上的彩蛋可是充满了期待啊！这不，连大学生都迫不及待想要提前知道，想必这次的彩蛋定会是大家意想不到的惊喜。所以说，周深这次的新专辑可谓是充满了深度和乐趣。从歌词的解读到粉丝的评论，每一个细节都蕴含着无限的惊喜和趣味。就像歌词里所说的那样，你想成为什么？少管我。周深用他独特的音乐语言告诉我们，做自己才是最重要的。这首歌曲不仅展现了周深独特的音乐才华和深情的演绎能力，更让人们感受到了音乐的力量和魅力。以反面窥探天地，寻深处无限自我，这次周深将带我们走进他未被发现的一面，通过音乐唤醒内心的渴望，探索未知并寻找共鸣，让我们一同期待他带给我们的无限音乐惊喜吧。周深2024十周年巡回演唱会成都站昨晚20点开售，再次秒售罄，这与上海站、深圳站一样异常火爆。很多歌迷纷纷吐槽，还是没有抢到周深演唱会门票，数万张票到底被谁抢走了？甚至有人担心鸟巢演唱会门票也难抢。周深不愧实力顶尖的国民歌手，从演唱会场场秒售罄来看，就算加场门票也不一定好抢。
最后5月13日，央视综艺节目《乐在旅途》第二季已确定周深会加盟，至于是第几期节目和谁组成一对，大家可以耐心的等待，相信到时候会有很多路透的，期待周深的新节目。对，现在在大屏上看到的哈，出现的这些艺人嘉宾都是已经确定加盟第二季《乐在旅途》的各位嘉宾，所以你们将会在第二季的《乐在旅途》看到这一张张鲜活的、生动的、美好的、能给更多年轻观众带来正能量的面孔。我们期待着节目的上线，红红火火。民歌接唱，我们会唱的也不多呀。好比春江水，流洋河，快活的几个弯，翩翩花飞山上。好，这个是边边边花篮，边个花篮上蓝山。美丽的草原，我的家，牵起了你的盖头来，让我看你们洪湖水浪不浪大浪呀，乌苏里江来。都会都会，又唱这回。月亮出来亮汪汪，对，是亮汪汪，来到了南一湾，在那遥。这怎么唱？遥远的地方有位好姑娘，是的，蓝蓝的天上白云飘，白云下面马儿跑，哦，都会唱好。浏阳河，弯过了几道弯，风吹过天边云。好地方来，好风光。喂天高花篮上南山，老师，您特别像考试的背书的时候，后面的人给你提醒。太厉害了。慈善家刘涛大义，欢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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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何姐，永不言弃，快快快！你要争气，要争气！不要相信自己，我不相信自己，谁相信自己？我们要先努力。对，下个背个手势，我好幸福。等下再吹牛，太厉害，没谁厉害。四，哎，又是我。I do 不能抱，老板不能抱，叫什么小外我们叫什么，我们两个歌手不会演戏，不能对视，因为我们很难的，这明显做贼心虚嘛。